这是开封50块钱的豪华早餐，从来没一大早就吃这么硬的。这一碗里看着都是宝啊，吃完这还不得起飞呀！现在是早上5点，今天就要离开开封，离开河南了。一定要用一顿霸气硬核的早餐来给这次的河南蜜日之旅收个关。来开封不整碗羊双肠，这不等于没来吗？今天来的太早了，老板也是把各种的食材刚拿出来。这个就是羊外腰，这个是羊奶，这都是羊包、羊扒头。羊包是羊的哪个部位？羊双肠就是大肠小肠是吧？它这儿有4种规格，这次咱们要个次顶配精品的应该就行。切个腰子啊，这个外腰就是羊膀是吧？哎，就是外腰，不是内腰，内腰是烤羊肉串肉的。这个是牛鞭，这个就是大肠小肠是吧？对，大肠小肠，羊扒头，羊包。咱也不知道哪儿是哪儿，咱就吃吧，造吧。这一碗里边的料都是狠货呀，这一碗吃下去可不得了啊！吃饭之前呢，先拜大家个事儿啊，喜欢我视频的小伙伴帮忙点赞支持，感恩各位！来尝尝开封的黑暗料理，重口味小吃。人家刚才里边没有放盐，这是自己放的，先放一点。先来口原汤，哇，舒服！羊外腰，这个外腰你们别想象成是腰子啊。吃着很嫩，然后也没有什么奇怪的味道。羊肠、牛鞭、哏揪的，这人告诉我刚才叫什么？叫做羊扒头。就是它这里边的这些食材，具体是哪个部位啊，我也没多问，大概其知道都是属于哪个系统的就完了。而社会上的事儿咱也少打听，打听那么明白的话，其实与你吃饭也无益。这个是羊包。其实这个羊双肠比我想象的要好很多，它里头的话呢，有一点点的这个脏气味儿，但是没有那种什么腥臭啊、腥臊啊那种怪味儿啊、邪味儿，没有。加一点辣椒吧，加完辣椒，这一碗看着就完美了。再来口汤，这哪是羊双肠汤啊，这就是一碗还魂汤啊。加完辣椒以后，立刻升华了啊！来这儿吃羊双肠的，我几乎就没有看见女生，全是大老爷们来吃的。看我视频的小伙伴里头，有没有女生喜欢吃这个羊双肠的呀？把这个锅盔加里边，我不知道他们这个羊双肠早上起来，它那些货是不是用的新鲜的啊？就反正我来的这一家，他们家用的是这个冻货，又续了点汤。我是第一次吃羊双肠，在河南也去过很多城市了，就是没有在其他的城市见过这个。这个羊双肠适合什么人吃呢？就是你得喜欢吃下水的人，您再来尝试它。不是能吃下水啊，是喜欢吃下水。这也就是因为一会儿我有事儿，要不然高低得整2口。这个跟酒真的绝配。再来一点辣椒，他们家这辣椒还挺好吃的。这个是我吃过的早点里边最硬的一回，吃完这一碗，估计1天都不用再吃饭了。这玩意儿适合天凉的时候吃，这大热天的吃这个，吃完以后太燥得慌了。全都捞干净了，这顿羊双肠吃的是真爽。